同样 COS 哪吒头，彭昱畅没傻，小猪没傻，看到李现我沦陷了。最近国漫哪吒播出之后，掀起了一股 cos 哪吒头的风潮。首先是彭昱畅 cos 的哪吒头，除了标志性的两颗丸子，还有脖子上的红绳和金环，配上彭昱畅呆萌的眼神，还是比较可爱的。还有一向搞怪有才的小猪罗志祥也来 cos 哪吒头，真不愧是猪鼻屎，双丸子头加上红头绳，红红的脸蛋，大眼睛，真的是可爱中带着莫名的喜感。看到这样的哪吒有点想笑。最让人惊艳的是李现 cos 的哪吒，李现版的哪吒真的太像太可爱了，看到这样的哪吒只想说跪求真人版翻拍，要是翻拍的话一定请李现来演哪吒。